谢谢主席，各位委员同仁，还有我们行政院毛院长内阁团队。本席今天要关心花莲县193县道的拓宽问题。这条道路的拓宽已经引起了学者专家、环保和景观的团体，以及热爱台湾自然风貌、风土人情的国内外人士的高度关切。193县道北起新城乡的三站，向南通到七星潭，然后最远可以达到玉里镇的，全长一共111公里。那目前新城到七星潭是禁止大型客车，所以这条道路依山傍海，穿越了许多乡间的小路，可以说是非常的淳朴优美，深具这个悠闲景观的那个景观道大道。可是县政府现在提出了这个拓宽的计划，准备把这条蜿蜒曲折、十分具有风貌的这条道路呢，辟建为16公尺到20公尺的四线道的这个道路，打造所谓的宽敞的人本滨海绿色道路和具有景观特色的日出大道。但是我们十分的忧虑，这条道路如果这样子拓宽，不但会破坏更多的保安林，涌入更多的庞大的观光人潮，那怎么会是一个人本的道路呢？反而是以车本为主了。我本席在民国80年从美国毕业刚回来的时候呢，从东岸开车到西岸，我花了40天的时间，走遍了各个乡间的地区。我最喜欢的是美国的1号国道，也就从南一直到北到缅因州。也以及这个加州的穿过红木国家公园，叫 Redwood National Park， 的101号国道，这些都是具有历史意义，而且是蜿蜒曲折、道路这个非常优美的这些景观道路。我是本是认为说，这条道路的拓宽应该要重新的思考。很多的学者、专家甚至媒体都在报道，花莲现在已经不是花莲，花莲也不是台湾的。那么现在呢，有这么多的观光客，我们难道都要一一满足他们的需求，破坏我们的自然的景观吗？所以本席要诚挚的呼吁，这条道路应该暂缓施工，请公路局总局应该做详细的说明，同时要求邀请景观、环保还有专家学者相关的团体共同研商，寻找出一个比较好的道路。过去我们曾经拓宽台11号，这个惨痛的经验难道我们忘记了吗？请抢救我们的193号县道。请张委员满荣发言。谢谢主席，大家早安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迎接马习会历史新页，跳出酸葡萄格局。